朱玲玲涉嫌醉驾而止，希望判守行为。涉嫌醉驾同危险驾驶的22岁霍启仁，寻日再由妈咪朱玲玲陪同应讯，离开嗰阵仲拖到实一实。控罪指已故全国政协副主席霍英东的孙、立法会议员霍振廷第三仔霍启仁，七月揸住嘅宝马喺港岛般咸道失事撞栏，当日被验出酒精含量超标三倍几。辩方话上个礼拜先至收到被告嘅精神报告，申请将案再押后，等去信律政司要求守行为处理。裁判官将案押后到今个月20号。